哎，我们看看这个机器 ，Build Up to，这台也是 FDM 的3D 打印机，它的打印平台温度可以很高。我们看它整个结构是很特别的，可能是为了保温啊。我们看它这个褶皱的这个布料啊，把它折起来是为了保温，再让它整个打印平台保温效果更好。我们摸它的这个玻璃表面的话，它是有点热的，它是用颗粒料，你看 PPS 的颗粒料啊，颗粒料进去，然后呢，通过它的螺杆基础系统就可以打印出模型来。这种相当于是挺小型化的这种颗粒料3D 打印机啊。我们看它打印的零件到底怎么样？表面还可以哦，但内部就一般了。表面可能经过处理了，经过处理之后呢，就还可以。